Hello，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素人游戏电玩台，我是主播医生。现在呢，医生来介绍这一款在 Steam 平台上推出的一款游戏《X-Plane 11模拟飞行11》，这款是第11代了。那首先这款游戏呢，推出的时间是在2017年的3月3号，那距今的话大约是1个礼拜，所以说这款游戏其实还蛮新的。那我相信很多实况主他们是不会去录这款游戏，因为这款游戏怎么讲，没有那么轻松上手，你要把飞机随便乱开，开到哪边去，其实真的有点难度。那医生是真的对这个东西多少有一点兴趣，所以说才会想说录看，看会不会有人喜欢，看会不会找到同好，或是甚至说找到老师教我怎么开。首先，如果你真的是像医生一样，就是对飞行懵懵懂懂，只是有个憧憬，想要开看，你真的买了这款游戏的话，你可以先去看一下这边的飞行学校，好，算是基本的简易教学。那再来呢，设定的部分，这款游戏的是真的对不起，没有中文这种东西，我相信未来也不会有，因为我相信在台湾自己的机师在开，也都是用英文操作。它的手册、它的教学说明书，我相信也都是英文的，最多应该只有那个日本的汉字可以多少看一点，看得懂一点。但我是不建议你去用日文，平常还是多练一些英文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开启新的飞行，选择我们的飞机。那这边是就是比较新的飞机，那这个是显示比较旧的飞机。首先，在选取飞机的部分，医生真的不建议你去朝高级的部分走，高级班的路线走。什么就是，我觉得直升机应该算中级班了，像战斗机啊，这些这种轰炸机、大型机的都是高难度的，我不骗你，真是高难度的。我会先建议你从就是这几种小型客机来就是怎么讲来练习。那直升机目前只有那一台，你也只有这台可以练。以前还有一台就是比较小台，像蜂鸟那个我很喜欢，我那台我开的还蛮上手的。那首先呢，我会建议你从我个人觉得最简单的这个史丁森就是在2战的那个通讯机，它的电控非常少，我相信你真的乱摸应该也摸得走。那我们在这边左下角这边有一个详细设定，那这边有可以看到是时间飞行的时间预估大概，我们可以去控制我们的油量，我们可以增加我们的油量，来增加我们的航行时间跟距离，但相对的，我们的就是机体也会跟着就是增加重量。那相对的越轻呢，你的加速啊，你的转向会更加的灵活，所以说依你的需求去控制你的油量。那如果你真的调的太少的话，你真的或是说你自己没有注意到，你可能真的会飞一飞，然后就没有油。那在天空上没有油的话，真的是非常致命的一件事情。你要找地方迫降，真的也不好找。所以说基本上没有油都是坠机撞机，真的没骗你。那我们控制好油量之后呢，再来是选择机场。首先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大串的英文数字，那这个数字呢，就是代表很多地方各国的机场名称，非常的多。所以说你要先打这个好了，我们找一下我们台湾在地的 TAIWAN， 台湾就可以看到这个桃园机场。桃园国际机场，那还有没有收录到的？比如说什么台中军前岗啦，或是台北另外一个台北的那个松山机场，也都找得到。这是我可以跟你肯定的。它虽然没有在就是这个选项里面，但是你实际上你真的开得到那边去。医生自己有开到松山机场过，那花莲也有一个机场，我也开到那边去过。那接下来呢，我们选完机场之后呢，再来就是天气。好，我们就是这个超级大的晴天，就是少云。好，那再来是多云、阴天。好，那这个感觉是已经下雨了。
再来是起雾，大浓雾，最后呢打雷闪电下雨，最恶劣的情况，最恶劣的气候。我会先建议你从前3个开始去挑战，去适应。接下来这个就已经开始有点难了，你只要飞高一点，你什么都看不到。那我们挑战第3阶好了，再来是时间，我们可以挑战我们可以选择我们的航行时间。我不建议你一开始就去挑战晚上，虽然说夜景真的很漂亮，可是真的你晚上开飞机真的是很难开，我不骗你。医生感冒了，感冒还录游戏，好可怜啊，超可怜的。等待总是漫长的，这一段就剪不掉。应该说我懒得剪，所以我只能跟着等了。好的，那我们现在呢就已经在我们的桃园机场。那目前的话，好像是没有办法从就是停机库那边开出来，它一开始就是只能在跑道上。首先，我们大概可以四处观望一下我们飞机的情况，飞机的大概。好，那看完是巡视了一下之后呢，大概了解一下什么东西是什么东西。好，这是我们的，就是这应该算方向舵吧？我觉得这应该算方向舵啊，具体名称我自己也是不是很清楚。那这个是油门，好，越多当然是油门越多越好，越快，那越少当然是越慢。但是呢，我们在启动前先不要去动油门，因为这个动油门的话呢，比如说我这样子半油门、全油门。就跟你就是在启动前，就是把你的油门踩到底或拉到底是一样意思的，非常的危险。所以说我们就是一开始启动前要把油门先关掉。好，那再来呢，这个是可以转的，只是说这具体的效果是什么，我真的也不是很清楚。那我们把这个打开，再打开。接下来呢，把电控打开。好，关起来。那我们可以就是看一下这里，这些都也是可以调，这是无线电，我们可以调频。那因为我连不到东西，那也没有玩家，这个游戏是可以多人连线的，只是具体要怎么用，我真的也不是很清楚。我们把一些该用的东西开一开之后呢，接下来这个也蛮关键的。这个东西呢，就是油量注入调节阀。它可以控制你的油量注入的那个它的流量，这样子是完全不供油。好，那你越往前推呢，供油量越高。那基本上我们在地面的时候是把它推到底就可以了。那这东西什么时候会用到呢？在你高空的时候才会用得到，因为你高空的时候，你的空气越稀薄，你的那个燃油比例不调整的话，只会对飞机造成不好的伤害，也得不到应有的效能，最好的效能得不到，因为它会有个油气混合比，什么过多的空气啊，过少的油量。那在高空的时候的情况下是空气过少，供油过多，所以你要去把你的供油减少。好，那我们大概讲一下就好了。那我们做好我们基本的动作之后呢，把这个打开，启动我们的引擎。那医生呢是有把这个就是飞机的音量调小声，应该说整个游戏我都把它变得比较小声一点的，因为如果太大声的话，观众听不到我的声音，真的。这影片已经是第2次录同样的东西了，第一次呢是飞机太吵了，吵到我的声音都听不见了。所以说这一次把那个声音关的比较小声一点。那接下来呢，调整好你的就是距离，我们自己去抓说我们自己坐在这个位置上的感觉大概是怎样的角度，
尽量当然是越女真越好了，但你也可以去调角度，设定那边可以再调。好，我们要怎么控制这一根呢？首先这边会有个小十字线，这个小十字线点一下之后呢，你就可以去控制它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放掉我们的手刹车。手刹车的话呢是 B 键，好 B 键按一下。那因为这一款飞机我是找不到它手刹车是在哪边拉，不然的话我可能会是用滑鼠这样按的把它给拉起来。好，那我们现在呢，慢慢的增加我们的油门。油门的话呢是 F2 跟 F1，F2 是增加 ，F1 是减少。那我们起飞的时候呢，我先把就是平衡控制好之后，然后再来慢慢的增加我们的油门，增加我们的速度。那我们记得一定要控制好。慢慢增加，然后慢慢的拉，然后开。那我们现在呢就已经算是怎么讲起飞成功了。那有些飞机它会有起落架，可是这台是史汀森，它这一台是没有起落架的，不能收。那起落架按键的话是 G 键。当然你也可以找一下，就是飞机的那个起落架的按钮控制是在哪一个，而不要用方向盘去按，因为用方向盘去按的话就比较没 feel。好，那我们起飞成功之后呢，我们先无视一下我们就是起飞的规则，因为基本上也是不能在就是飞机机场这边就是绕来绕去的，这是绝对不可能被允许的。然后我们就只是做个介绍，就乱飞没关系。那我们的目的为何呢？目的看你想去哪就去哪里。那记得你的距离要就是自己抓个油量。像我刚才是抓20分钟，所以说我最多飞个20分钟，就是要准备找机场。那20分钟能开到哪里呢？目前我想得到的只有松山机场。所以说我们要往松山机场的方向前进。我们按下 M 之后呢，就会跑出地图。那我们大概来看一下，控制好飞机之后呢，这边可以看到这是我的位置，松山机场大约在这个位置，大约了，就是我们要开到那边去。确保方向之后呢，就可以来看风景。那 Shift 的1、2、3、4、5、6到9都是不同的视角。等一下，我先平衡好。好 ，F1、F2、3、4、5、6、7、8、9，最多到9。那感觉有重复的，其实那个我觉得应该也还好。那这样子也是可以开的。第三人称的开法。那我们可以大概来看一下，有没有自己认识的地方呢？搞不好还看到自己的家。看一下，目前飞到哪里了？目前这里的话，感觉像是五股吗？感觉像五股，台北的五股。有点像那个就是林口那一块地，很抱歉，一晨对地不是非常的熟悉。我只要大概在这一块是新庄我住的地方。那么还有一段距离，那在这边演示一下其他的设定。如果呢，我们把天气调的比较恶劣一点，比如说像超级大雾啊，雾到你这个雾蒙蒙看不见等的坠机的程度，这种情况基本上是不能飞的了。除非说你的飞机有这种自动导航，它会还可以帮你，就是还可以让你就是自动起降什么的。
不然其实基本上这种程度，你眼睛要看的话，你是真的看不到的。那这一次呢是挑战下雨加打雷，也是非常恶劣的气候。可基本上飞机被雷打到也没什么关系，真的。飞机还是它，因为它没有接地，所以说它怎么讲？它被打到是会受损没错，但是不会像整台爆掉那么夸张。嗯，看到哪里？哎呦，这样地图看不太清楚了。哎呦哎呦，还是把它改回来啊，不然地图上我看不太清楚。好，那我们改成超级大晴天。飞呀飞呀，欢迎搭乘伊森航空，请问人客要去倒位？好，那这可以看到我们这目前的航线，目前的飞行路径。嗯，我是觉得怎么讲，开到这边就好了。你再演示一下另外一个好了。我们晚上夜间飞行，非常的漂亮，真的非常的漂亮。那相对的也是非常的危险，看不到东西，尤其是高楼大厦。其实它这样子还不算完整。你说真实的台湾，甚至说其他国家，都会有很多的高楼大厦。你像这样子飞得低的话，你真的可能会撞一些建筑物都有可能。尤其飞机而且飞机又开得这么快，像这样子，像一层这样低飞，其实是非常危险的。那只是为了就是看风景，所以说其实没什么关系。好，那我们这次就不要开到松山机场，太远了。这次呢，挑战就是直升机，那把设定那些都把它调整比较简单一点。那我们可以看到比较高级的机种，像直升机这个已经算有点困难了，可是还不是最难。那医生大概用一下，大概看一下怎么开。其实医生很多东西我不是很清楚，但是我知道这些东西打开之后，我就能把引擎启动，我就能把飞机开走。但具体你要我形容这些东西是什么，我真的讲不出来。再来呢？打开。不能开。但这个香菇头这个就不用动它，这个是雨刷。那还有背面那些东西，我真的不知道干嘛，就感觉像飞机这是什么采访在用的吧，频道之类的。那接下来呢？这个我看不懂是干嘛的，这感觉是油料的那个就是注入口没有进去，那这两个我也不知道干嘛的。然后还有手刹车，
还有这东西要开。好，那这次呢？这时候呢，我们来测试看看有没有办法启动。飞呀！耶！那好了之后呢，按下 B， 把手刹车给按掉。那这一次呢，油门的话是这一根很像拐杖的东西，这个是直升机的油门。你往上拉越多的话呢，它的那个螺旋桨也会转得越快。然后这是一样我们的就是方向舵。那这一次的话，油门的话是 F3 跟 F4，那我们必须要保持在这一个这一个范围，在绿线的范围，超过太多太好都不好，太少都不好了，应该说错了。我们要尽量把油门开到就是这个绿色的范围，不要过多，也不需要过少。F4 增加。那我们一样记得一样要保持我们的平衡。好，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已经把直升机给开起来了。那翼神技术其实真的没有很好。我在上一代的那个10代的那个小鸟直升机就开得还不错。然后刚才医生有讲过，就是 G 是起落架，那起落架的位置我也忘记在哪里啊。这个是起落架，往上拉。我们起落架就会收起来了，那我们也可以飞得更快。那我们这大概可以看得到的话，就是这台直升机感觉比刚才那台小飞机的速度还要感觉快一点点，但直升机其实没有那么好操控，说真的，因为直升机它是要有点角度，它才会往前飞的。那你只要那个你的螺旋桨是稍微往后的话呢，它就会往后飞。我有点空间迷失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的水平仪。像这样子是就是黄线对到那个就是那2条线的中间，就是完全水平的，水平飞行。好，那我们可以稍微往地面，蓝色就是天空，然后很明显咖啡色就是地面。啊，大概开一下就好了。喂，其实像这样乱转的话，其实直升机还蛮容易失控的。我们多绕个几圈看看好了，这样子还不坏掉。你的运气不好的话，真的会坏掉，而且也可能救不回来。喂，啊，这直升机就先到这边就好了，还有一台啊。接下来可能大家会比较有兴趣的是这个战斗机系列的 F4 鬼怪2。
那医生自己这样试的话，我可以把电控打开，但是我没办法启动这个引擎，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启动。因为它东西怎么讲，可能藏得太好太复杂，我找不出来。我自己摸了30分钟，我可以把这些电都打开。好，那引擎我真的不知道是在哪一个键，我真的找不到引擎怎么发。那我们也可以像这样子把那个驾驶舱打开，啊，纯粹好玩而已了。那这个是起落架的按键，那油门，还有它方向舵，十字线怎么不见了？看到了。那如果你像医生一样，就是不知道按键在哪边，或者说这边按键太多，你不知道哪一个可以按的话，这边设定你按一下。好，这边有一个就是秀出可以互动的那个什么，应该说点亮可以互动的按键。那它会告诉哪边的东西就是可以按，它会有不同的颜色来跟你讲什么东西是这个东西有亮就代表说它可以按。只是说很多东西就是你还没有启动之前，它是没办法没办法有动作的。其实我个人感觉是这附近，我记得电的话是这里。好，我把电打开了。电打开了。那再来呢？电打开之后要怎么发动？我真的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试好久啊。是这个吗？那如果你连这一招就是上小绝招都试出来，如果你还是没办法启动的话，也不要灰心。好，我们就是点开飞机之后呢，这边会有一个就是怎么讲？它这个算是就是让你进入游戏的时候就已经就是在跑道上已经暖机，在待机了。所以一进到游戏的时候，它就是已经可以准备启动，已经发动好了。好，那这个把它关掉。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外面的情况。为什么没办法看外面？有了。飞机已经就是准备要启动了，已经可以飞了。好，我们接下来呢，一样我们的 B 键就是我们的手刹车。那在放开 B 键之前，你要先就是握好你的那个方向舵。好，握好之后呢，按下你的 B 键，然后缓慢的增加你的油门。保持一定的就是那个水平，尽量不要偏移跑道。那在飞机来讲的话，飞机没有跟你分什么左右线道的，统一就是在中间，就是这条怎么讲，它会给你一个那个跑道使用权，你就是在中间跑，你不用刻意去跑什么左边右边的。真的，飞机没在跟你就是对向来车什么鬼的，没有。增加我们的就是速度。已经可以准备开始拉了。为什么还是起不来？起来了。那这时候呢，我们已经确定我们飞起来之后，赶快把我们的那个起落架收起来。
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就是所谓的 G 力。因为你飞得越快的时候呢，你的那个 G 力也会越强。好，那我们飞高一点，我们可以看到战斗机的速度是真的快了很多，明显快非常多。像这样子就是在承受 G 力的那个感觉。我们可以看一下，对，我们这样其实这样飞起来，真的，战斗机的速度是真的优于其他的飞机的，非常快。哦，我们1分钟跨线是有没有超屌的？我上1分钟可能还在新庄，下1分钟我就到三重。像这样子，我要飞去松山机场就真的快很多了。那这次的目标呢，我们就选在松山机场，在这个附近。已经可以看到了，马上就开到了，超快的。我们来挑战一下，看有没有办法在松山机场上降落。刚才画面已经有点暗掉，就代表说我的距离就是承受的太多了，已经准备要晕眩了。那很明显的，这一次的距离没有抓好，角度没有抓好，一定要重飞了。晕眩的。那晕眩的时候，我们是没有，就是怎么讲？不救了，派去啊！因为晕眩，然后导致飞机无法控制失事。那目前呢，只能选择新的飞行。最后讲的是客机系列的，客机系列真的也是非常困难的。那这次选择747好了，737啊。那一样呢，就是737，我也是真的没有办法，我真的没有办法，就是摸一摸，然后就把飞机就是开好。我知道怎么开油门，我知道怎么飞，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把飞机就是从头到尾，从零到好，把它给打开。原因就在说它按键实在是太多了，多到我真的不知道怎么按了。我真的连油门都在哪边我都不知道，真的太多东西可以按了。你知道吗？就是如果要从零到有，我真的觉得是跟解谜游戏是同等级的。按哪一个开关才能触发哪一个开关？什么东西？什么鬼的？那很明显，这一个呢就是所谓的起落架。那手刹车的话呢，手刹车是这个。那现在飞机呢已经是暖机好了，那我们就是把手刹车给放开，增加我们的油门。那我们就开始推我们的油门，你可以推一边，也可以推另外一边，但是呢，我们要平衡是两边一起推的。什么东西啊？这干嘛的？这个调这干嘛的？我还真的不懂哎。为什么？为什么不走？有。
欢迎搭乘伊森航空，目的地5。好像现在在特价，票价1张8800，欢迎踊跃购买参加。感觉偏跑道了，我拉拉看，速度够了。那确认起飞之后呢，起落架收起来。那基本上这种就是客机、民航机是没有在低飞的，那也就是怎么讲，看风景才会这样。基本上是看风景、看地形你才会这样飞，不然基本上没有人在这样跟你飞，除非他降落或是刚起飞。好，那这是演示一下，基本上客机的高度。基本上这种客机都是要飞到云层上面再开的，因为越上面的那个空气越稀薄，相对它的阻力也就越低，它可以更省油。怎么这样看？好像没什么云呢，不然基本上这个高度已经在云层上面了。我们再开看有没有办法高一点。好像高不了嘞。我们来大概体验一下。American 来看一下我们的驾驶，我们的机长、机师，咦，看得到吗？我好像没看到神奇神奇！这一台飞机是自动驾驶的，没有机师、机长。那欢迎搭乘灵翼航空，完全自动驾驶。这个可能是世界上第一个完全没有机长的飞机，完全无机长的航班呢，超危险的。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的漂亮。那可以看到台湾，已经可以看到台湾的边那个形状了。这样可以大概可以看一下整个台湾，就知道小小的，真的不大，好可怜。开到哪里了？因为我们一样往北部在开。就说你平常自己坐飞机的话，搞不好也是这种景象，像这样子的场景。我们大概模拟从窗外看过来的感觉，不行吗？好像不行。可能你从窗外看出来的感觉就像这样子吧。拿飞机在飞。好了，目前这一次的介绍大概做到这边就好了，因为再看下去其实还蛮漫长的。因为严格来讲，它算是模拟器，它没有所谓的任务，没有目的地。但是呢，你可以就是
飞机想要开到哪边就开到哪边，只要你的油量够的话，你甚至可以直接开到日本去，开到美国去，甚至说你要开到大陆啊，想要去看你阿公啊，去看你阿公家有没有在那里，你都可以在这个游戏上做得到。我不骗你，你要就是你要自己假装当机师，就是从台北开到高雄啊，感受一下那个时间那个疲劳感，还有专注。虽然说现代飞机都是自动驾驶居多了啦，那这款游戏呢，一样可以用自动驾驶，只是说我不会用，我只会自己手动开，我不会自动开。好，那引擎故障吗？就赶快找个计程车挂一下。好像真的是乱玩的。实际上，医生如果认真玩，不会像这样子。只是说我想要做个结束，因为我相信一直这样看，其实还蛮无聊的。好的，谢谢各位收看。那我们借这一款游戏在 Steam 平台上的 X-Plane 11模拟飞行11。那希望各位会喜欢像这样子的模拟飞行。那也希望就是有一些就是专家，或者说高手，或是老手，甚至说你是真的机师也没关系。你看到的话，你可以告诉医生什么东西，什么东西，飞机要怎么开，医生会非常的开心。我目前最想知道的是 GPS 怎么用，我想要自动导航。好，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希望各位会喜欢这款游戏，我们下次再见，拜拜。